看看新闻网。前几个月开始呢，就不停的有消息说，央视的名嘴崔永元呢要效仿李咏离开央视了。不过小崔的节目呢还在播出，而且他本人的去向也没有明确的表过态。嗯，最近呢，小崔在录制节目时候，因为一条成语“掌上明珠”感慨万千，而我们从中呢也体会出啊，小崔如果真的要离开，也许呢是想多点时间来陪伴家人，也许名主持就是这样。你看离开的时候，第一要找传媒学院任教。第二是要多陪女儿。哦，这样子是吧？两个人异曲同工哎。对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现在更想哭了。哭吧，哎，哭吧，哭吧。因为我在步他的后尘，就是现在中央电视台，然后去广播学院，我马上要去广播学院。你是要离开广播学院，然后又去看女儿。在新节目《成语英雄》中，崔永元担任嘉宾，与选手互动，讲解成语故事。当天让崔永元如此有感而发的，则是“掌上明珠”一词。或许是看到台上从央视离职的老同行王婷勇敢地面对自己的选择，崔永元也首度谈起了自己的离职问题。看得出来，他心里满满的都是对女儿的亏欠之情。你离开广播学院，可以去看你的女儿，你女儿还对你这么好。我现在要离开广播线去看我女儿，她已经不理我了。崔永元的女儿崔之明今年已经17岁，一双笑眯眯的眼睛像极了老爸。虽然作为央视名嘴，崔永元光环加深，但作为父亲，崔永元却错过了陪伴女儿成长的最佳时期。如今崔永元已经计划回到中国传媒大学研究口述历史，而从崔永元最近亮相的节目来看，即便是离开央视回到校园，小崔的金字招牌依旧让他活跃在目前，而且小崔似乎已经在酝酿新的节目了。我们看透了电视，但是我们可以做新的电视。娱乐新天地祝福崔永元报道。